来下一个追星族，这个啊、在听那个李雅若好像也是很 crazy。我是从国中国小时候开始追，有追华人，然后那时候是追许慧欣，许慧欣一定要追啊，一定要追的，就唱跳。然后那时候小时候也是有去，就是签唱会。但我觉得印象最深刻是后来长大之后，然后就因缘际会接触了舞者这个工作，然后我的人生第一场跨年演唱会就是跟他合作。哇，我第一次接触的艺人就是他，然后就觉得天哪，我算是追星很成功的粉丝，所以从以前是在台下这样看，然后变成后来是在台上跟他一起共舞，就觉得很开心，开心。很多人是一起共舞以后就开始破灭了。偶像就是不能太近距离、但是我觉得我合作过的偶像都很好、SH 也有合作过、也是觉得好好、那个幻想还是非常的好、对啊，然后后来就是现在追比较勤 BTS 17然后这些都是 Seventeen 的、这是什么、这也是 Seventeen 的吗？对，这是那个成员设计的算是周边吧、这就很可爱，他们都是他们自己设计，你又想拿走是不是？这个买不到，我们也要拿走，我拿起来看而已，不要那么紧张啦，哇，吓成这样，这个买不到。这个为什么买不到？因为它是限量的，人家是粉丝。我明明在通化街有看到，这东西不一样，是一个拍拍灯。我可以把它打开，等我一下。那这个很多人仿制，对不对？哦，它其实就是算是一个公版啊，然后你只是放、做成自己的娃娃样子，它可以。就是哦，变啊，好玩在哪里？就是拍啊，你没事可以拍他，对不对？心情不好可以拍一下。玉林哥，你不拍你爸，你要拍他。他可以当就是有用啊，放在家里可以当夜灯，晚上走路不会被撞到啊。专辑首登是什么？专辑就是他们每一次回归，就是专辑一定要买的嘛，就全包。他们出几张就买几张。但是里面有放首登还是？啊，首登是另外买的，这也是。他们手灯有进化蛮多代的，好可爱哦，这个这是大家最喜欢的第二代手灯。这是你自己做的蝴蝶结吗？啊，这是网络上买的，自己没办法做，这你自己帮他装饰，对，我帮他装饰的。那演唱会的时候就跟着这样摇，对，跟着摇。然后现在是用最新的第三代的，然后刚刚不是说手灯有什么用？这个也是装饰的，这也是我自己装饰。然后刚刚不是说手灯有什么用吗？我们的这手灯它就是，它的亮度很亮，因为大家都是追星演唱会玩都是天色都很暗嘛，所以他们队长就有跟公司反映说我的手灯要做到最亮，所以我真的演唱会结束完都会用手灯就是当手电筒照路，真的很亮，搭配关灯，这个很棒，这个放在车子啊，有的时候如果发生交通事故，你也可以就是说，这发生交通事故的时候自己举在窗外有没有拿这样闪警示灯，对，警示灯，它还你有曾经停电的时候用过吗？我有停电的时候会拿出来，就是都要先看电池还有没有电才可以用，对啊，可爱，你也有这个牌子，牌子是一定要有的，然后这个是。我上个月刚看完的演唱会回来的首幅，像我追 Seventeen 追比较勤，我今年大概已经看了七场。哇，这个也花很多钱呢，成本在哪里买？这么有钱？就是努力赚钱啊！为了看演唱会，我们都会说我们就是 Seventeen， 对，我们就是都会说我们是在赚钱，有在资助一个我们的小孩，对，然后我们去看他们的成果发表会这样子。是他投资的，对，我投资的，对，我资助的孩子们，他们办成果发表会，我们当然要支持，对，要承发的票。很夸张哎，你们需要去集体心理治疗。没有票要留着，要留纪念啊，因为一张票都价钱不菲啊，这是一个记录。OK OK， 好好来来，好，故事要急转直下了，麦基。麦基，你追的应该是山上优雅还是？我是从国小的时候就开始在追了，但是那时候追什么？山上优雅、陈晓东、周杰伦，我谁都追，只要是明星我就追，因为那时候能够来到园林彰化的明星真的很少，红的不红的你都追。只要是明星，有人说他是明星，我就去追。你追过最不红的是谁？就是叫不出名字的、就是我真的不知道是谁，可是就会去追。那我是真的追到后来，就是很认真在追的，就是那个徐怀钰跟陈晓东。陈晓东是他演唱会，他来如果来到园里有那个签唱会啊，他签完了，我是会骑脚踏车一直追他，追到那个高速公路。哦，你还真的用追的、哦？强烈的反对这种行为。我有一年呢做 LA Boys 的电视专辑，在剑湖山世界，然后他们结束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就陪他们哈、要送他们到那个另外一个交通工具嘛，啊，他们坐保姆车嘛。那些粉丝有够恐怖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那个是产业道路哦，旁边两个是草丛，对不对？然后车上缓缓的行驶哦，莫名其妙两边草丛哦，大概20个粉丝跳出来要拦车啦！真的假的？那个司机没有遇过这种场面，以为是暴徒，你知道吗？差一点哦，直挺挺的撞过去。
你就是那种，我就在路线到我自己骑脚踏车，很极端，你这种行为很极端。我一贴到他旁边拍他玻璃，可是真的陈晓东就有从我摇下来，然后就跟我说很危险，因为说就是要上去的很危险，叫我不要再骑了。嗯，然后就听到这句话，我就觉得说哇，他在对我讲，警察也会跟你讲啦，我就停下来这样。然后我之前看遇到那个周杰伦，然后那时候也是用拍立得把他跟他拍的，结果呢就卡纸了，然后就走按下去怎么卡纸没有办法拍，然后他们就一直走向，我就说可以再拍一次吗？然后周杰伦就说，助理就说刚刚已经拍一次了，我就说哥刚刚真的卡纸了啊，然后我就直接对那个助理情了，我就跟他说我不像你们就是可以每天的跟周杰伦这样子工作，我说我也许一辈子就遇到周杰伦一次了，这是周杰伦，然后我就说所以真的没有办法吗？我就这个是谁？所以我就拍了，然后还签名呢，这是秀智哦，哇，萧敬腾，萧敬腾，然后彭于晏的，就加藤鹰啊，这是我啦，这是我，就是阿信的，阿信，阿信哎，对啊 ，OK OK， 哇 ，OK， 来，雅若是。刚刚大家都是非常成功的经验，那我也是有抢，就是抢票共估的经验。因为像 Seventy 他们会办，他们今年有办一个粉丝见面会，叫做克拉岛，然后我当然也是有抢票，但是我一点进去的时候，那个排队人数是200万，对，那个超难抢，那个新闻超大的，那个、超难抢，然后我排了7个小时都还没有进去。200万就算了吧，就放弃了、啊。200万怎么可能抢得到？不敢退，不敢退，完全不能等他倒数。你要等他倒数，然后我就这样等了，这样七个小时。200万里面，你会不会是被选中的？对，这样认真的，你就会变100万。对，你就一直往前，往前，往前，然后就是就没有成功嘛。然后后来，其实我就是抢票的时候会有一些小道具，就对，小配包。对，我会摆正，就是一定要先放成员的卡片，然后还有这个玉手。然后还有那个手环，然后而且这两个呢是我有去那个南投指南宫有过过香火，有过炉的。哎，现在很流行去月老庙拜拜，对，然后大家放小卡，对，放小卡。而且我觉得月老不是拜桃花的吗？因为追星也是需要桃花，只要是神啦姻缘，只要是神明，他们什么都放、啊。而且我觉得拜真的蛮有效的，像我今年抢的就是每一个演唱会都是在第一轮。就有抢到票哇！对，其实那表示有用、啊，我觉得有用啊，就是很顺。除了看 Seventeen 之外，一级啊，然后 Shakeys 也都有抢到哇，就还蛮厉害的。好，我觉得这个方法可以给粉丝朋友们参考看看，可以去指南宫、哦。为什么你有签名？哦，签名是我之前他们好像2018年的时候有办一场 SBS 的歌谣大赛。然后那时候有很多很多艺人，有 BTS， 有 Seventeen， Red Velvet， 然后他们就是来台湾唱嘛。然后最后面的时候他们会丢签名球，然后我就很幸运，就是手这样举起来，签名球就直接在我手上了，就直接在我手上。但是因为那时候不是我的本命，我就送给其他的克拉妹妹。对啊，好大方。今天来的真的都是大开眼界啦，这个真的是这个叫什么本命？对，本命，本命就是你的，你是最喜欢的，最喜欢的。对，然后这些追星都是非常成功的追星族。哇，不过跟学琴一样啊，那个追星的孩子不会变坏，但是会倾家荡产。花很多钱，努力赚钱，努力赚钱，努力上班，也是一种动力啦，对不对？因为以后你就知道，等你女儿再大一点，她要追星，你也要花钱了。对啊，所以我怎么这么努力赚钱？对对，存给她追星。对对对对，这是一个成长的过程，一个难忘的经验。不过还是理性追星啦，不过讲这个话也是没用啦，因为他们就不会理性，不会理性啦，就会发疯啊，每晚上想，每天我们没有去追着他的车，对啊，我们没有这样子，没有，我们至少没有拿牙签什么骑着他车敲敲窗户这样子。OK 好，就还是会继续追嘛，对不对？会、欸，这个会维持少女心哎、欸，少男心，对呀、啊。OK 好，好，祝福大家，谢谢。要注意安全。